上5:30开始清洁，环保志工队的辛苦，经过早上的清理以后，各个村里的环境都很干净，也是他们维持我们黄田社区的干净的重要的工程。今天他们都把我们村里每条路都打扮得干干净净，然后大家每一位成员都面带微笑的欢喜的干洗澡干验收。现在所看到的都是他们经过他们处理过以后的每一条路都很干干净净，当然平常大家有在维持也是有差别，因为你们的义举使我们社区非常的干净，也感谢我们黄田社区环保志工队的每一位成员很辛苦的默默的来投入我们社区的工作，也因为你们的付出才有我们这个社区的干净。现在摄影机所经过的每一条路都很干净，也希望说我们村民大家都好好的来维持他们的环境。镜头看到的是我们今天各位志工的成果，把我们收集出来的垃圾收集成堆，